بسم الله الحمد لله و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على رسول الله. نتكلم بإذن الله تعالى عن موضوع خطير جدا، وهو باب من أبواب دعوة الناس إلى الوقوع نسأل الله عفو والسلام في الشرك الأكبر. نعم. 凭博辞恒辞的安拉之尊名，感赞安拉，愿安拉赐翻译我们的先知和使者。 今天我们学习一个非常重要的课程，这个课程的名字就是关于邪术施邪术的人他是做了非库弗的事情，他是不属于穆斯林一伙的。对于穆斯林的长官，对于穆斯林的长官应当对施邪术的人处于极刑死刑。这个施邪术的人，他是这个崇拜恶魔的这个人。我们怎么能够知道是什么人是施邪术的人呢？يعرف بالشروط التي ذكرناها للرقية، هو لا يطبق شروط الرقية الثلاثة. 比如这个我们前面学过这个如果也就是这个以祈祷词安拉所规定的祈祷词来给人治病等等。如果他们利用一些咒语恶魔的语言施邪术，那就是所谓我们说的邪术师。他们这个在施邪术的时候念的咒语并不是我们所知道的。他们用一些名字来这个祈祷，实际上这些名字都是恶魔的名字，他们用恶魔利用恶魔依靠恶魔来这个解决问题。所以这作为穆斯林应当这个只投靠安拉，而邪术师们他们投靠的是他们的邪魔。邪术师他们所念的咒语根本就不是古兰经，也不是这个圣行。比如他们说了什么这个母亲的名字。他们这个施邪术侵害这个母亲，或者是侵害夫妻之间的关系。或者是这个使某人和某人这个施邪术，使他们在一起。他们或许施邪术的一些方式记起一些什么东西往上吐了一些什么东西，这些动作。他们说他们知道幽玄将来的事情。他们这个妄称这个知道别人的心里想的什么，喜欢什么。他们有这个妄称占星术，看着星星知道星星和人之间的关系。他们或许在施邪术的时候还写上一些字母，比如艾利夫巴哈塔塔等等这些字母这个采取这样的方式。他们这个以古兰经这个作为这个游戏玩笑，或者是这个嬉戏的这个不重视的方式，这都是这个库夫的行为。比如读了这个古兰经的章节，比如卡夫。比如读完以后在这个在水里头搅一搅这个用这个不是教法所规定的方式的这个给别人治病。
يعني لا تسمي عند الطعام ولا تسمي عند الذبح. نعم. 然后或许他们说，你们不要这个出这个到塔斯尼啊，在宰生的时候，在吃饭的时候。 نعم أو يقول له مثلا لا تصلي. 啊，或者说他们说你们不要礼拜，也就是他们的命令，让你们违反教法的规定。 نعم أيضا الساحر هو أشقى خلق الله، ما استطاع أن ينتفع هو بنفسه، فكيف يريد ينفع الآخرين؟ 这个邪术的人们，他们是最卑贱的受害的这个受造被造者啊，最卑贱的被造物，他们使自己都不能受益，他们如何使别人获得收益呢 ？قد لا يطلب مالا أحيانا ليس من علامات الساحر طلب المال دائما هو أحيانا لا يطلب مالا. 邪术师这个有时他就为了自己他特殊的一些目的来施。 لكن يطلب من المريض أشياء غريبة جدا. 他们这个或许有时要求一些非常这个要求，比如病人对病人要求一些非常奇怪的啊，非常奇怪的这个有提出一些非常奇怪的。 يعني يقول للمريض مثلا نحتاج حتى نعالجك إلى قرد يتيم مثلا أو فأر أعمى. 他们有时对这个病人提出一些非常这个陌生的一些要求。 وهذا المريض يقول من أين أتي لك؟ يقول فلان يأتي بها من أفريقيا لكن يأخذ مثلا 20,000. نعم. 他们对病人提出一些不可思议的啊，根本好像这个无从谈起的不可思议的一些要求。 نعم. إذن لابد من الحذر والتحذير من السحرة. 我们必须要警惕对邪术的这种行为要引起非常重大的警惕。وعدم مجالسة السحر، عدم إتيان السحر. 不要和施邪术的人在一起，不要参与他们。كيف تكون المجالسة وكيفية إتيان السحر؟ 我们如果和他们参与在一起了，就容易受到他们的影响。يأتي وتقابل معه. 如果遇到了这个他们。 أو يتصل عليه بالهاتف، 或者是如果遇到他，或者与他们交谈打电话， أو يرسل له رسالة، 或者跟他们有书信的往来， أو الدخول على مواقع السحرة في الإنترنت أو في القنوات التلفزيونية، 或者进入这个邪术的他们的这个网站或者他们的场所， أو يرسل إنسان. 或者让某个人参与到他们当中。بأي طريقة التقى بالساحر هذا إتيان للساحر. 以某任何一种方式与他们这个同流合污了啊，这个参与到他们当中都是非常危险的。كذلك القراءة في كتب السحرة. 比如你读关于这个邪术的书籍。والسماع أيضا. 听他们的讲述。القراءة في الجرائد والمجلات التي فيها الأبراج كذلك إتيان للسحرة. تعرفها. نعم. 以及在这个一些这个杂志当中有专门他们的专栏。 إذا قرأ في المجلة كأنه أتى الساحر. 一旦你这个受到他们的影响啊，就如同你也是邪术师这个同样的地位一样。 فعل هذه الأشياء كلها. إتيان للساحر وإتيان الساحر أي إنسان يصنع شيء من هذه الأشياء لا تقبل له صلاة 40 يوم. 一个人如果参与到邪术的这种行为上，那么他40天的功修都不被接受。 وإذا صدق هذه الأشياء كفر بما أنزل على النبي عليه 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他们如果在施舍的时候，这个不是执意为安拉，而是这个。 和他们参魂在一起，那种施舍都是这个成为被禁止，都是罪过的行为。 قد لا يصدق يعني اليوم لكن يحصل له شيء مثلا بعد يوم أو يومين ويصدق يكون بهذا كفر بما أنزل على النبي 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 以至于这种结果啊，这个会产生持续的效应。 نعم. الآن إذا وقع السحر. 一旦发生了邪术。 بعض الناس توهم أنه مسحور. 有些人觉得自己这个遭受了邪术，فيبعد عن الوهم. 应当这个搞清楚。إذا تيقن
من إنسان أن فيه سحر. 如果一个人，如果一个人这个的这个相觉得自己遭受了邪术，怎么能够把它治愈呢？ عندنا العلاج من طريقين. 治愈的方式有两种。طريق مشروع وطريق ممنوع. 有教法规定的允许的教法规定的方式，还有教法所禁止的方式。الطريق المشروع بالرقية الشرعية بشروطها.教法所允许的方式就是我们前面所讲的如果也这教法规定的祷词要符合那三个条件。بالدعاء, 用祈祷。بالأدوية المباحة, كاستخدام الحجامة, شرب العسل, مثلا. 用教法所允许的药物比如这个喝蜂蜜等等。نعم, هل يعالج السحر بالسحر? 可以用邪术的方式来治愈邪术吗？那是绝对不允许的。为什么呢？因为用邪术来治愈邪术，那是违反古兰经的教法的。也违反使者的圣行。以及违反了撒哈巴们的行为，违反了这个先辈们的行为，以及违反了这个众教长他们。所以我们要这个必须要按照古兰经规定的方式。这个不要远脱离这个邪术。用古兰经去念祷词做如果也，这是我们肯定能够这是我们所肯定的知识肯定没有问题。为什么有些人要选择用邪术的方式呢？我 العلاج بالسحر كان المريض لديه سحر واحد ثم عندما جاء للمعالج وصنع سحر أصبح لديه سحر آخر مع السحر الأول。一个人如果遭受了邪术，这他就是得了一种病症。如果他又用另一种邪术来给他治病，那相当于他遭受了两种邪术。ثم الساحر هذا الذي يعالج الآن لا يمكن يعالج هذا المريض إلا بأن المريض يتقرب إلى الشيطان بما يحب حتى يبطل السحر الأول يعني يشرك بالله。邪术师如果对这个施邪术的人治病的时候如果产生效果，那都是什么？都是通过顺从恶魔的方式来使他这个来治愈他的病。即使他遭受的第一个邪术被治愈了，那么他也遭受了第二个邪术。那ايضا يعني الانسان اذا سحر وصبر له الجنه。一个人如果遭受了邪术，如果他能够忍耐，那么他的这个报酬是乐园。总之，作为一个人，他遭受了邪术，那绝不允许用邪术的方式来治愈邪术。我们要知道邪术这种事情是在当今时代这个是存在的。我们要这个防备孩子们遭受这种。حتى يعلموا أشياء تعويذات يقول مثلا إذا خاف إذا أراد المشي بسرعة مثلا。一旦这个我们要教授孩子们这个一些毒啊和这个念这个古兰经圣训的念词我们也要向阿拉祈祷来保护。我们这个要要警惕以免自己和家属们孩子们遭受邪术的侵害。والله أعلم. 阿拉知之。